圣善学校是氹仔唯一一间天主教学校，致力以天主教的教学精神培养学生确立健全的人生观和价值观。我希望所有的学生入到来之后都会很开心的，就好像我们身后面看到的八个大字一样。第一个一入到来就是开心，开心才会能够是怎样去学习，自己就会自自然做到的了，不需要人家去催逼的。有了这个开心之后就会有一个信心，加强了信心对学习就会自然也都有一个很好的成就。在这个学习之余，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品德，我们有个关心别人，怎样去接纳去包容，是我们学校希望每一个小朋友都能够做到的事。因为有了接纳和包容之后，出到来社会之后就有一个很好的期望，充满了一个很愉快的人生。为了让学生更容易认识和亲近天主，我校的宗教老师每星期都会带领学生到家务圣母堂内祈祷和诵念圣经。用这三分钟好好操练我们的心神，学里面会不会因为很多很简单的事情而同。小学部每日朝早都设有一段阅读时间，每位同学和老师会一起阅读自己喜欢的课外书籍。除此之外，学校的开放式图书馆亦都是全天候开放，让学生能够随时阅读，所以我们的学生都能够充分利用所有空余的时间来阅读自己喜欢的图书。为了让学生拥有一个健康的体魄，每日在不同时段，老师都会带领学生们分别进行早操、眼操和课间操等保健运动。你看看，同学们放松心情完成课间操之后，都能够精神奕奕地继续学习。我校实行小班教学，有效提升学生对课堂学习的兴趣，亦都设有小组辅导时间，让学生能够在小组学习的过程中更深入理解所学的知识。而家俾进阶社啦，学校的后山区亦都设有游戏设施，让小朋友可以走出教室，享受户外游戏的乐趣。此外，多元化的教学活动亦都让学生从实践中学习。咁我哋一齐去睇下我哋学校有啲乜嘢嘅潜能发展活动。你睇下，小提琴班嘅同学都拉得好认真，喺远处都可以听到佢哋美妙嘅琴声。你看看，小记者班的学生拎起摄影机拍片的时候，完全不像一位小学生，他们的节目更加是自编、自导、自演。多吃水果有利肠道蠕动，更加有助营养的吸收。为了让幼儿吃得健康，所以在上午增设了水果时段，令他们更有效地吸收午餐的营养，并建立均衡饮食的习惯。我校的教学愿景是开心、信心、爱心、希望，期望每位小朋友都能够开心地接受教育，更加能够在天主教的信、望、爱三德的滋养下茁壮成长。